领户口米引起疫病沦陷期间的上海，大家最关心的一件事就是米。虽然当时许多米铺还有米出售，只是米价以单帮跑来的黑市价格为标准，1月之中米价总要跳3、5次至7、8次，这对市民的打击很大，所以有些实质多的人家爽性自己去跑单帮，由租界4周的铁丝网中钻进钻出。运气好的人能一路平安背了米回家，运道不好的人就会被站岗的日本军人用枪柄子打得半死，还要把米倒在地上，不许拾回一颗。但是跑的人还是不顾危险，成千上万地到4乡去搜求米粮。最近的买米地点就在徐家汇。当局鉴于租界内人口日密，而米粮有限，若是没有人跑单帮，米价还要高涨，会影响币值日益低落，因此又想出一个办法，实行忌口售粮，俗称配给户口米。所谓户口米是按人口配给的，市民凭户口证向当局特许米铺购买平价米，这种米质地不一，有时是普通米，有时是碎米，有时只配6谷粉及粟米粉。老实说，米铺中以出售黑市米获利较大，而且早晚市价不同，无非是天天涨，月月涨，赚到满盆满钵。户口米供应制实施之后，大家有了基本的口粮，米价渐渐一平。但是米铺对这个措施内心并不欢迎，可是又无法拒绝。起初，每家可以由1人代表去领全家人的口粮，后来米铺认为计算困难，限定每人要自己凭户口证领米。于是在领米的日期，人人都要一早去排队等候依次领米。有时因人们争先恐后，秩序大乱，在这种情形之下，旁边监视着的警察就用木棍打人，因此市民对领户口米视为畏途，但是又不能不去领。从前上海秋冬春3季天气都很冷，大家只好在天未亮时穿着棉袄棉裤，带着布袋去排队领米。天寒或是有风还无所谓，最惨的是在下雨落雪之时，也一样要站在西北风中撑着纸伞等候领米。日伪统治下的上海市民在排队抢购户口米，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很多市民的健康就出现了很大的问题。夏季受暑发烧的多得很，冬季穿棉袄的人多数会从人丛中感染虱子，这种虱子繁殖力极快，所以家家户户都闹着虱子之患。热天的臭虱即是此间所谓木虱，其祸患还小，只是令人们不能安眠。最可恶的是跳蚤，跳蚤本是斑疹伤寒的媒介，斑疹伤寒比普通伤寒剧烈得多，一经感染上此症，患者就会神志昏迷，热度高到40度以上，病程到第10天时，即使加以救治，多数还是死亡。所以在这个时期，因斑疹伤寒而死亡的人不知其数。医生见到这种病人也很害怕，只要病人身上有一个跳蚤跳到医生身上，医生也会发病，所以中西医生因此而死亡也时有所闻。我有几个最亲密的同业，在短短的7、8天中突然暴毙，这件事情令我也惊惶起来，但又不能拒绝看病。记得有一个时期，我特地穿着一件很长的雨衣，紧紧裹住全身，战战兢兢地为病人看病，但是心理上的威胁还是恐怖的难以形容。斑疹伤寒总是在战争、粮荒期间流行，所以日本人将其译为饥饿伤寒或战争伤寒，战场上因此病而死的最多，
司法部长死于跳尸战争初期时，苏州有一位乡绅张一林，为人公正无私，他常在时局动荡中发表呼吁文章，都有相当力量。战争一起，他电请当局组织老子军，他将与一般老友不惜生命与日本人决一死战。当局复电说，他的意义颇能鼓舞人心，但是目前还有许多壮士应付战事，所以用不着组织老子军。这消息一经报纸登载，读报的人大为感动。张一林有一个兄弟，名叫张一鹏，在北洋政府时代任过司法部部长、最高法院院长等职，居官廉洁，正直无私。到了沦陷时期，他住在上海公共租界静安寺路一条弄堂里，住所很小，而住在一起的房客虽不到72家之多，但至少也有12、13家，夜夜吵得不能安卧。他清官做久了，一身之外无常物，就靠几个司法界的后辈按月接济。我认识他是由商务印书馆黄景完介绍的。黄说，现在大家凑份子，按月对这位司法界前辈加以接济。第一次见面之后，我就请他和黄景完一同到大陆商场、饭店、弄堂去吃饭。他很激昂地感叹道，从前当部长、院长以及什么什么长，现在谪居陋室，竟当起假常来，真是梦想不到。有一天，报纸上忽然登载一段新闻，说是汪精卫召见他，并且任他做司法行政部部长。不知怎样的过程，他竟然落水了。从此以后，再也没有见过他。黄景完曾经找到他谈过话，他见到黄景完初时有些不好意思，后来他说，他和汪精卫约定，登台之后要设法释放一批政治犯，所以他牺牲一切，毅然决然地当上了司法行政部长，期以半年，绝不恋战。张一鹏就职后不久，亲自视察监狱，回家之后忽然发起高热来，经医生诊视后，断为斑疹伤寒，一定是在监狱中染到囚犯身上的跳蚤所致。当年张一鹏年事已高，经不起几天的高热，惊厥而死。从张一鹏当上司法行政部部长开始，到病死为止，恰巧整整6个月，期以半年，一语成谶，天下巧合之事无与于此。